凌晨三点多，有一名驾驶开车行经台北市中华路，转弯的时候呢，是直接撞上了一名坐在斑马线上的男子。这名男子被撞上，直接倒地，还被碾过，当场失去了生命迹象，送往台大医院抢救当中。而驾驶经过测试没有酒驾，肇事原因还有待进一步厘清。Hello， 我是谢嘉璇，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